外出救援，高速路服务区换水箱，把电关了，出发。我是罗永浩，你听清楚了吗？是我要开始导航了，全程32公里。出卡成功。向右前方行驶，到达服务区，随后到达目的地。老板，是你这车是吧？换水箱，把驾驶室打起来，打到最高。我问好了，听说你不懂了咋开呢？你放心，绝对会。我知道，因为平台接的单，我给你说一下费用。水箱是1450，拆装工钱是400，外出车费是300，一共2150，给你少50是2100。好。好。那个服务区上的那个，你给他说好，打点好了吧？那个没，他过来再说，没事。昨天过来个人，你不管他。好，行。先接房东爷，来，本司宴请。这水箱我还没拆过呢。要不这个师傅打个电话，他给你说一下咋拆呢？你说你不需要啊。虽然没拆过，但是照样拿捏。这个架子断了，要是在家的话，可以给它焊一下，在外边没办法。补充点能量，喝点豆腐脑。兄弟们，买把锐霸起子机吧，好用，真的好用。不信我用给你们看。起子机里面的小钢炮，拿着轻便还有劲。来接一下。对于这种狭小空间的螺丝，这把扳手也能做到游刃有余。这个我也是周保师都给我判了一个。行了，把顶放下来，架防冻液。专门搞这个的。你专业，给人感觉就干活嘛，就是心里头踏实。不车的就怕就是修车的时候，有时候有的那个干活的，我上去好几次。他把那个螺丝没紧的，到路上打麻烦的太多了。你放心，一个螺丝都不会松。他这个是要求你们这样拍的还是？不是，我就是以前也见过没有这个呀，这是你自己搞的。是自己搞的。二维码收口。2000要，一点防冻液2200。吸收款2200元。好，修水箱专业的。对，专业的。咱们走啊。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。我是罗永浩，你听清楚了吗？是我要开始导航了，全程42公里，大约需要54分钟。高德地图持续为您导航，1公里后到达天门收费站。一行车金额5.00元，支付成功，请慢走。